没有啊？来了来了来了！我就说吧，等一下，为什么不踩坏的？等等，为什么？我看一下时刻表，给大家体验一下什么叫做桥下。拍不到了啊！哼，这就是桥下，就是连个灯儿都没有。今天来捕捉画面，可是感觉今天不会有彩绘，如果没有彩绘就好笑了。因为今天早上我们依照那个高铁官网的那个时刻表去拍彩绘，结果来的是一般的车子。好，我们来到这个标志性电线杆，这就是我们拍摄地点，讲过很多次了。去这里拍好了。那我们就等待吧。我听到声音了。哎呀，是一般的，不是彩绘。你要吸干啊？哪里？等一下啊、等一下啊、我也会怕。来喽！哎呦！有没有看到？你要养它吗？你有看到吗？有啊。在哪里？在。会叫手顶爪吗？那个叫什么？有没有很刺激？你有拍到吗？我有。哪里？招鲤鱼来的啊？应该不会出来。你跳。这个比较密集。在那里来了。没有，还没进来。进来。他往那边跑啊！直接冲出来啊！在后面呢。没有，他没有合起来，吓死人了，跑进去了啦。抓熊定你啊？还是他已经飞过去？还是他飞过去啊了啦？我没错。哎呦，小心！卡到。不太会飘啊，害我吓死了。怎么没有？叫很大声啊！可惜好个野味。没了，拍不到了。怎么了？抓到了。你要抓去养吗？知道，我不知道。啦，那小胖怎么了？我之前看过更大的，好不好？你抓它。好恐怖。之前有更大的，好不好？放过来，我当然会怕，你不会怕。你不会怕那么小？对呀，那么小。对啊，你不是说那么小？抓到了，它自己掉进去的，还是你这样？还比遐最高些。哦，是要。阿呆，走去呀，我丢。对，抓到了。还会跑。
它还有蓝色的哎。下了石龙子。石龙子，这是保育类吗？不是。不是哈，那不要吃虫。外来物，外来物，外来种。外来种。没有彩绘高铁，但是有。好了，走走走。但是有这只可爱。我们来看它有没有越狱。越狱啊！嗯。睡觉。被淹没了。被淹没的姐姐。好的。我也要上去。你上去就上，不能上去啊！一上去就被淹住，好了，应该可以了，这很吗？应该可以了。啊，那个没跳吗？好了，盖后旁了。被淹没的脚。烤鸭、烤鸡，哦，脚变白了。脚变白了，没腿。挡一座沙子。你看哦。那边了，那边。哎，你们看。来哦。不用，哎，水来了。等一下。还有你说他想吃。你要吃哦？我不要。你敢摸吗？这敢尴尬。应该是。他好像要脱皮了哎。你爱吃恐龙，那你要吃这只恐龙吗？装一点糖就可以吃。你放那个000的。没有，那是我爸。外公啊，拉萨吧。抓它的尾巴，它会。我在跳哦。你吓我们干嘛啦？露西。没有。至少等一下会有。等一下打下来会全部都红断，我们再冲过去。红色的。他刚刚放的，这一只刚刚放的哦。是啊，这谁放的？刚刚放的啊。还有刚放的。啊，为什么我的那么快就被打下来了？连8个小时都还没到。被压住。至少让我赚个几块吧。有人都放到1000了。我爸放过3、4天。抓它的尾巴。冲过去杀。现在，要不我们现在可以再放。好啊，走。哥哥，你还要去放吗？喂。啊！尾巴断了。嗯。它会断尾求生啊。对。到时候就自己长出来了。人家的尾巴玩断了。它会断尾。啊，就把尾巴玩它还断。会生啊！它的尾巴断了，它还会生。我转转看，看有没有。又来。那小帽子摸了。你要吃吗？你要蘸糖吗？有尾巴可以给你，尾巴还会动哦，它尾巴还会在动。可以啊。你去拿它的尾巴。我看一下我包包。这可
可以摸。哦，超级球，超级球了。应该是火，应该是送的，应该是送的。哪里？旋转盘就会尾巴，尾巴。就不要了。嗯，还在动，还在动。尾巴上会动哎。咚咚咚咚咚等一咚下要咚断掉，我用咚咚。精灵球。你就不怕它断掉？你不是很厉害吗？你不是都说不怕吗？对啊，你不是都说不怕吗？讲话都最大声的，来啊！来，好来呀，抓，来抓。给你偷摸一下，不要，还是要这两个舔一下？不一定要呀。要摸一下吗？我摸看，你朝他那边。可是之后会送礼物。就是软软的，粗糙，粗糙吗？就是有一点点，你摸它的背。啊，你要捏它一下吗？真的啦，不会怎样，你看，会怎样？我会怕。人家妹妹刚刚摸就差不多就没有怎样，有了，有摸到了。有。没有。我们也还有几线。就是一次全部。就不要站多站一个位置。是他欺负台湾，它尾巴断掉了。对吧？断我求生了。他被他们。来摸一下啊！来啊！你不要用下哦，不然不会用下的啊！你看，人就敢摸，啊你就不敢摸，啊你就不敢摸。奥利奥出道，奥利奥出道。他走了啦。好丑哦，笑死人了。我们那多家。走进。啊！哇，还超巨大，超巨大！我刚刚也是中只超巨大。什么抓到什么？哦，你那是又溜子。哇，我的搭档，那我爸的搭档把它再推了一次。电虫。哇，教会吗？对呀。等一下，抓一下这个。哦，看得到哎。看得到一半吗？霹雳漂亮。正在回去当中。我踢得到，这个我敢打赌，踢着。你踢这里，你帮我拿东西。你踢不到啦，这连你爸都踢不到了。呀 ，Go！好，我们先看到目前呢，我们的阿凯视力无效啊。我只能有的小心车，小心车。哎呀，是哟，来，继续走回去。耶，回到家啦。我要怎么过？